我是陈潇玉，很高兴今天可以跟大家分享我们在 NIPS 上最新的工作：An Adaptive Deep RL Method for Non-Stationary Environments with Piecewise Stable Context。首先，我们先来介绍整个问题的 motivation。在现实生活中，智能体所处的环境总在不停变化，而且这些变化所对应的环境的变量。也就是 environment context 是未知而且不可观测的。比如说，像下面左边这张图所展示的那样，在网络带宽控制任务中，网络的可用带宽就在不停的变化。右边这张图说的是机器人的控制，机器人所处的地形可能也在不停的变化。首先，这种变化本身是非常值得研究的，因为随着环境不停变化。环境所对应的最优策略也会随之发生变化，而经典的 RL 算法往往假设环境是 stationary 的，因此只会学到一种同样的最优策略，这就使得智能体难以适应这种不停变化的环境。其次，我们发现这种变化也存在着一定的规律。我们通过观察发现，在很多现实生活中的应用里面，环境变量，会以这样的方式改变。它们往往会在一段随机长度的时间内保持不变，然后以一种突变的方式，突然跳变成另外一种，而且这种变化往往是无迹可寻，很难预测的。所以这里面主要的挑战就是，首先对于我们的智能体来说，环境变化，环境的变量 context 是不可以观测的，因此如何？快速地检测到环境发生变化，然后根据环境的变化来及时调整我们的策略，使得它可以在变化后的环境上面表现得很好，就变成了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在这篇 paper 里面，我们希望解决的就是这个问题。据我们所知，我们是第一个解决这个 setting 的工作，虽然前人也有一些相关的工作。但这些工作主要集中在 non-stationary RL 以及 meta RL 的领域里面。前人的工作可以被概括为以下两类：首先，第一类就是如图 A 所示，这些工作往往假设 context 在整个 episode 之内保持不变。这种建模的缺点就是，当 context 发生变化的时候，我们需要对 context 进行推断，但是由于context 前半段数据的存在，我们所用的数据混杂了多种变化的 context，这就导致我们很难及时检测到变化的发生。另外一种出现在前人工作中的建模方法是假设 context 以马尔可夫的方式在变化，这样虽然更加灵活，但是在推断 context 内容的时候，也只有一部的数据可以参考，这就很难利用到 context 呈现分段平稳的这种特征的性质。为了更好地解决这个问题，我们提出了一种新的 latent situational MDP。在 MDP 中常见的 S、A、伽马之外，我们还做了如下的加入了如下的变量。首先，我们引入 C 和 X 来描述环境的变化。C 表示的是 latent context 的集合。我们认为 latent context 含有关于 context 的完整信息，但是却是不可观测的。对于 agent 而言，X 是可以观测到的那部分 context，这里面的 X 只含有 C 中的部分信息，而且只在训练的时候可见。比如在机器人控制任务中，X 可以指代 simulator 中一些虚拟传感器的读数。除此之外，除了描述这些 context 的变量，我们还有描述 context 结构的变量，比如说 context。segment length g，我们用 g 来表示当前这个 segment 从开始时刻，一直到这个 segment 结束所持续的长度。然后呢，为了更方便对后文中的一些变量表示，我们引入 gt 来表示从当前 segment 的开始时刻到 t 时刻的这一段长度。然后 transition function 和 reward function 则是在原来的基础上面。加入了当前 segment 的 context 变量 CH。
接下来呢，我们从两个 challenge 出发来介绍我们的方法。第一个 challenge 就是在 context 不可见的情况下，如何快速推断当前 segment 的 context。我们解决这个问题的方法就是对 latent context C 以及 context structure G 做 joint inference。为了描述这种分段平稳的 context，我们需要两个变量，也就是 C 和 G 来表示。举例来说，下图中展示了两个可能的 context，分别对应t 时刻的 gt 等于2以及 gt 等于1。gt 等于2意味着 segment 从 t 减1时刻开始到当前的 t 时刻已经持续了两步，而 gt 等于1则意味着 segment 从 t 时刻开始到当前已经持续了一步了。所以这里面的 G 决定的是 context 的结构。在决定 context 结构之后，我们可以在 condition on 这个 G 这个变量，然后来推断当前 segment 内部的 latent context C。所以这里面的 joint inference 是指我们需要根据历史的所有的这些信息，它来联合推断 context C 以及 context structure G。首先，我们先来看 latent context C 是怎么推断的。这里面我们假设 G 已经推断好了，然后呢，我们使用 variational inference 的方法来推断 context C。因为context C 只影响当前这一个 segment 内部的 transition、reward 之类的，它不会影响之前 segment 内的，所以我们只使用当前 segment 内部的 transition 等等数据来推断。我们先看底下这个 encoder 结构，我们将当前 segment 内部的数据输入 encoder 之后得到了一个 C，然后将 C 输入对应的 decoder，decode 当前整段 segment 里面的 transition reward 以及 observable context x 等等数据，然后来完成段内这些数据的重建。接下来使用variational inference 的方法进行训练。另一方面呢，是对 segment length G 的推导。这里面我们使用iterative inference 的方法。首先，我们先推断 G 和 tau 的联合概率，这里面等于多项相加，然后包括每一项包括上一步的这个联合概率，G 的一步变化的 prior 以及一个单步 reconstruction 的项。这里面虽然看似有k 等于1到 t 减1，一共 t 减1项，但是实际上这个 context 变化的 prior，它告诉我们每一步的 gt 只有两种可能，也就是要么这一步的 gt 是上一步的 gt 减1再加1，就意味着当前这个 segment 持续到了这一步，或者当前的 gt 等于1，也就意味着 segment 在上一步结束，在这一步重新开始了一个新的 segment。然后我们通过联合概率得到，通过condition on 之前历史 tau 的这个 gt 等于 i 的这个概率，然后这个历史这个 gt 等于 i 的概率就告诉了我们segment 的结构信息。最后我们结合这两步得到的关于 latent context 的内容 c 以及 latent context 的结构 g，就可以加权相加得到关于 latent context 的一个 belief，然后这个混合分布也就是我们希望得到的这个 belief。因此，我们通过这样的方法就完成了 joint inference。第二个 challenge 就是我们如何去指定 policy 的目标，因为一方面我们希望尽可能最大化 reward，这样。在最大化 reward 的过程中，我们可能更多的是利用已知的信息。另一方面呢，我们还希望这个 policy 可以为我们收集来更多更有价值的信息，然后呢，可以帮助我们更快的去推断当前的 context。所以，如何去在这两个方面中做一个 trade off，就是第二个 challenge。
受到 Belief MTP 等工作的启发，我们在 Policy Optimization 的过程中，使用上一步得到的 Context Belief 对 MDP 中的 State 做了一个增广。在增广之后，环境的增广之后的这个 State 就可以表示为 S， 就是原来的 State， 以及 B， 就是 Belief 这两项。然后这个新的这个增广后的 state， 它的 transition 以及 reward 可以拆成如下两项。首先第一项就是 state 和 reward 的 transition， 然后第二项就是一个关于 belief 的 transition。这时候之前单独不可确定的 context 本身已经从 transition 里面消失了，然后取而代之的呢是考虑了 uncertainty 之后的 belief。这个时候 agent 就会在增广的 MDP 上进行学习，从而自动完成 information gathering behavior 以及 exploitation behavior 之间 trade-off。在实验部分，我们在多种复杂场景下测试了我们的算法。首先，第一个实验是很有挑战性的机器人控制任务 ，agent 需要根据变化的目标来及时调整自己的行为。在 direction 任务中，agent 需要朝着给定的方向移动。然后在 velocity 的任务是机器人需要以给定的速度移动。然后最后的 goal 是 agent 需要移动到一个指定的目标去。这里面的 direction、velocity 和 goal 都是在不停变化，而且对 agent 不可见的。在这五个环境，我们测试了 aunt 和 cheetah 两个环境。在这五个环境，然后里面多个 seed 的结果中，可以看到我们提出的 segbat 的算法可以成功的解决了所有这些环境，然后比 baseline 有了显著的性能和样本效率的提升。然后值得一提的是，前面两个实验采取的是 aunt 这个环境 ，aunt 这个环境是一个平面上的 control task， 然后后面这个是 half cheetah，half cheetah 是一个二维的，就是它只能向左或者向右，然后 aunt 中的 direction 和 velocity， 则是一个在平面上的一个向量，然后在 half cheetah 上面，我们的 direction、velocity 和 goal 都是在一维上面去指定的，所以 aunt 这个环境里面的 context， 更加复杂，然后它的 context inference 也会变得更难，所以在这两个环境下，我们的算法取得的优势也更加明显。为了更好的理解结果，我们还完成了一项 ablation study。这里面 ablation study 的内容就是在同一个 episode 的内部中不同 segment 的个数。我们想测试不同 segment 的个数对于算法性能的影响。我们比较了 segbat 的算法以及varibat， 就是使用之前提到的假设 A， 也就是假设 latent context 在整个 episode 之内保持不变的一种算法。结果显示，如果采取这种类似 varibat 的建模方法的话，它的表现会随着 segment 数量的提升而逐渐减弱。这个和我们一开始的分析也一致，因为它在推断当前这个 segment 内的 context 是什么的时候，会不可避免的受到之前所有历史数据的影响，也就导致它很难准确的去推出当前这个 segment 内部的 context 是什么。而我们的方法在不同 segment 中，性能几乎保持一致，然后说明我们这个建模方法是恰当而且必要的。最后为了说明我们的算法可以推进 RL 在现实世界中的部署和应用，我们还测试了在即时通信，也就是 real-time communication 中bandwidth control task 上的性能。bandwidth control task 主要是指我们在比如说平时我们用的 Teams 或者 Zoom 腾讯会议这样的即时通信中，我们需要根据网络环境，比如说可用带宽等等信息它们的变化，然后来决定通讯输出的这个 bitrate。如果说我们认为网络环境变差的时候，我们应该主动降低通信的质量，比如说视频的清晰度等等，然后从而避免发包发的过量导致网络堵塞，然后从而通讯中断。结果显示，
我们提出的 SAGBI 的算法可以达到接近 Oracle 的性能。这里面的所谓的 Oracle 就是指给 agent 提供了网络环境中原本不可见的这些环境信息，然后所以 SAGBI 的可以给用户提供最好的通讯质量。好，以上就是关于这篇文章的全部内容。如果有大家有任何想要交流的技术问题，欢迎在下方的评论区留言，然后我将会选择一些有意思的问题来解答。好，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黄家伟，现在是苏黎世联邦理工大学计算机系的在读博士生。今天很荣幸受到降本的邀请，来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在 Neurips 上的新工作，题目是 Tiered Reinforcement Learning: Pessimism in the Face of Uncertainty and Constant Regret。这个是与 UIUC 的江老师，还有 MSRA 的赵丽、秦涛、陈蔚，还有刘铁莲老师一起合作的成果。今天的 talk 主要分为以下三个方面。首先，在这篇文章里边，我们提出了一个叫做 Tiered RL 的新的框架，我会介绍一下我们的动机以及这个框架具体的定义。然后接下来我会介绍一下，我们在这个框架下取得一些理论成果，最后是我们使用的方法以及背后的原理。首先我们知道，强化学习在很多与用户交互的这个 application 当中有了很广泛的应用，比如说像医疗领域，还有这个推荐算法，推荐系统里边。在这里边，就是这个用户扮演的是这个环境的这个角色，然后我们的 policy， 比如说在医疗领域，我们的 policy 就是这个治疗的方案，推荐系统领域，我们的 policy 就是这个推荐的策略。我们的目标就是用这个强化学习算法，不断的去就是重复的去部署我们的 policy， 收集数据，然后用这个数据去提升我们的 policy， 然后不断的循环，直到我们的这个 policy 收敛到一个比较好的。比较好的一个 policy， 然后从而可以给这个用户群体提供最好的服务。但是上面这个框架忽略了一个重要的问题，就是这个用户群体当中的每一个个体，他可能对于这个探索造成的风险的承受能力是不一样的。我们知道，因为一开始的时候我们是不知道这个 option policy， 对于这个环境一无所知，我们需要不断的探索收集数据，然后才能逐渐的学到一个最好的策略。当这个探索的过程当中，我们就有可能会选一些差的 action， 然后从而会为用户造成损失。当然，不同的用户群体对于这个损失的承受能力是不一样的。然后，那么对于这些不同承受能力的用户，我们其实应该区别对待的。在我们把这个叫做这个 tiered structure， 然后我们可以把用户按照他们对于这个风险承受能力的不同分成不同的 tier。然后在这篇文章里边，我们主要考虑有两个 tier 的 setting。然后多个 tier 的 setting 的这个 extension 我们就交给后续工作来处理。然后接下来会可以给大家举几个例子，比如说在这个医疗系统领域，比如说现在有一个新的治疗方案出来了，它可能比之前的治疗方案要更好，但是因为它刚出来，就是测试的那个样例比较少，所以有很大的不确定性。那么这时候有的那个有的病人他可能更 prefer 这个方案，因为他 potentially 有一个更好的这个 performance。然后或者说这个医院也可以去雇佣一些志愿者，然后来使用这个方案。然后与此同时，也有一些用户，也有一些病人，他可能比较保守，更愿意去接受那些可能稍微差一点，但是各种比如不良反应更明确的这些治疗方案。再比如说，在这个推荐系统领域，这个公司可以去招募一些测试人员，或者说通过一些这个 bonus 一些奖励来吸引一些客户，然后来去。那个对自己新上线的算法进行一个测试，然后这些客户的那个 feedback 可以去协助这公司去提升它的这个策略，从而可以为这个更广大用户群体提供更好的服务。再比如说现在有一些 APP 或者说一些软件，它提供这个免费的服务，然后用户可以去选择免费的服务，但与此同时他也可以选择去多花一些钱，然后充值去获得更好的服务。然后这里边我们用红色和蓝色分别标注这两个群体，然后在红色所代表的这个群体，我们认为就是相对来讲是对这个探索的这个损失就更高的承受能力，或者说他就是对这个东西的容忍程度更高。然后蓝色这个群体，他们承受能力更低，或者说他们更倾向于去获得一个更倾向于去避免这探索当中的损失。然后后面我们也会用这个 O 和 E， 分别是 online 和 exploitation 的这个首字母。来指代这两个群体。我们知道，就是如果用之前这种普通的这种 RL 的 framework 去进行学习，
对这些用户群体不进行区分的话，比如说在这两个群体比例是一比一的时候，那么这两个群体 in expectation 会受到相同的损失，但是因为他们对于这个风险的这个承受能力是不一样的，所以这其实并不是我们想要的一个结果。因此在这篇文章里边，我们提出了一个新的 tiered RL 的 framework， 简单来说就是我们会维护两个不同的算法，然后分别输出两个不同的 policy 与不同的 tier、不同的 tier 或者不同的 user group 进行交互。为了方便起见，我们假设这两个用户群体所对应的那个环境，他们具有相同的 dynamic 和 reward function， 然后我们也把这个关于这个 assumption 的 reduction leave to future work， 然后我们会用这个 pseudo regret 来作为exploration risk 的这个衡量，也就是去衡量这两个用户群体所造成的损失，所遭受的损失。然后这个 pseudo regret 也是之前 online 那个普通的 online 三点当中经常用的一个 criteria。 然后 intuitive 来讲，它所计算的那个就是相比于我每一次都使用 optimum policy， 我使用我算法当中的这个 pi k 然后的差距的一个累积掉。然后我们的在这篇 paper 当中主要想回答的一个问题就是，我们有没有可能找到这样子的两个算法 algorithm E 和 algorithm O， 使得这个 algorithm E 它的这个 regret 是比那个普通的 online 算法当中的就是所有的 online 算法的那个 regret 都要低，并且我们还可以保证这个 algorithm O 它的这个 regret 是 near optimal 的。然后这里我再多解释一下，就我们第一个 criterion 实际上是反映了我们这个 tiered RL 的 framework 的这个 benefits， 因为我们知道如果就是我们现在是区别对待这两个不同的用户群体，我们想要去受的就是我想要去展示的就是我们通过这样的这个区别对待，我们能够使得这个 exploration group 它能够遭受那个更少的损失，相比于这个直接使用 online learning 这个算法遭受更少的损失，所以我们会有第一个这个 requirement。 然后与此同时，因为我们就是 algorithm O 所服务的这个用户群体，它实际上也是用户的一部分，也是整个用户群体的一部分，我们也并不希望说他们为了就我们也不应该说就是他们因为他们可以承担更多的 risk， 所以他们的这个 regret 可以 arbitrarily 的 large， 所以我们也希望他这个 regret 是在一个 near optimal 的水平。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会有第二个 constraint。 以上就是我们关于 tiered RL setting 的具体定义。接下来我来介绍一下我们取得一些理论结果。我们考虑这个 episodic tabular MDP 的 setting， 这个 tabular MDP 也是那个 online 强化学习当中经常考虑的一个 setting。然后所谓 tabular 的意思就是它的 state space 和 action space 都是 discrete 的，就是它有有限个 state 和有限个 action。 episodic 的意思就是它的这个 trajectory 的长度是 fixed 的，我们用 h 来表示这个长度，也就是说它会从第一步出发，然后不断 take action， 然后 transition 一直到 dh 步之后就会结束这个 trajectory， 然后再重新回到第一步，然后进行下一次 episode 的这个 sample。 然后我们假定这个每一步的这个每个 step 的这个 transition 和 reward function 都是不一样的，当然我们的结论也可以 transfer 到这个所有的 transition reward 都是一样的 case。 然后我们会用这个 pi q qq pi 和那个 v pi 来表示它的这个 policy q value 和 v value function。 然后因为我们每一步的 transition reward 是不一样的，而且你在不同的 step 你距离结束所还剩的步数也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会就在每一步即便你是同样的那个 state，你的对应的 optimal action 也是不一样的，所以说我们在每一步都会维护一个 policy。 那么这个 pi 实际上是一个h 个那个子 policy 的一个集合。然后同样的，我们这个 q 和 v function 的定义也是 stepwise 的，就是对于每一个 h 我们都会定一个单独的 q function。 然后我们会用 pi star 以及 q star v star 来分别表示 optimal policy 以及它所对应的这个 while function。然后在这篇 paper 里边，我们分那个 gap dependent 和 gap independent 两个 setting 来进行讨论，这两个 setting 也是那个 RL theory 当中的这个标准的 setting。 然后具体来讲，其实主要的区别就是我们是否会假定这个gap 它有一个最小的这个它这个 gap 是否有一个 positive 的这个 lower bound。 所谓的 gap 就是我们用这个 delta HSA 来表示，它所表示的就是比如说在当前这个 state S， 我去 take 这个 action A，
相比于我 take optimal action， 然后我所造成的损失是多大。然后就是如果这个值越大的话，就代表着我的 suboptimal action 相比于我的 optimal action， 它的这个区别会越明显。然后所谓的这个 gap dependent setting， 就是说我们会加一个假设，就是这个 gap 要么它是零，它是零就意味着这个 action A 就是 optimal action， 要么它的这个值是被一个 delta mean 这样一个 quantity 所帮得住，然后这个 delta mean 也会最终出现在我们的这个 regret bound 当中去。然后 gap independent setting 就是左边的这个 case， 就是它没有考虑这样的没有考虑这样一个 assumption， 然后这个 gap 可以 arbitrary 的 small， arbitrary 的接近零。然后在左边这个 gap independent setting 里边，我们得到了一个比较 pessimism 的结果，比较 pessimistic 的一个结果，就是说我们证明不管你用什么样子的这个 online 算法和不管你用什么样子的这个 algorithm O 和 algorithm E， 你的这个在 TLRL setting 里边，你的这个 regret 的lower bound 和那个 online RL 的这个 lower bound 是一样的。也就是说你从这个 minmax optimality 的这个角度来讲，你通过我这个 TLRL setting 里边将两个不同的 user group 区别对待这样的方式，并不能去提升这个 exploitation 这个 group 它的这个它的并不能降低它的这个损失，因为他们俩的这个就是 minmax 的 regret 是一样的。但是幸运的是，在右边这个 gap dependent 的 case 当中，我们发现如果我们用这个 pessimism y iteration 作为 algorithm E， 然后 algorithm O 你去随便选一个具有 optimal regret 的 online 算法，我们可以达成我们的目标，就是 algorithm O 它的 regret 是optimal 的同时，我们的 algorithm E 我们可以证明它是一个 constant regret， 这一所谓的 constant 就是它与这个总共你要进行的这个 episode 的个数 k 是没有关系的，它只与比如说 state action 个数啊，什么 horizon 长度 h， 还有这个 delta mean 的这个大小有大小有关。然后换句话说，就是当你执行这个算法超过一定 iteration 之后，它这个 regret 就不会再增长了。然后因为我们在 online setting 当中，就是之前有paper 证明过，就是它的这个 online 的在当中，它这个 regret 是有一个 log k 的这个 lower bound 的。也就是说如果我们不加区分的话，那么这个 exploitation group 它这个用户群体它的这个 regret 实际上是会一直增加的，如果当 k 趋无穷的时候 regret 也会趋无穷，但是如果我们进行区分使用我们的 framework 的话，我们可以证明它超过一定阶段就不会增长，然后这两个是形成了一个比较强烈的对比，然后也就是我们所想要实现的那种，就是通过区分这两个不同的用户群体，通过我们的 TLRL framework 可以使得 exploitation 这个 group 它这个 risk 有一个非常取得一个非常明显的优势。好的，然后接下来我们介绍一下就是 pessimism by iteration 以及我们为什么选择这样的一个算法。实际上 PVI 这个算法目前是主要是应用在 offline setting， 然后大家在 offline setting 当中会用它去 exploit 就给定的那个 offline dataset 当中的这个信息。然后它简单来讲，它就是普通的 while iteration， 然后只不过我会在每次做 while iteration 的时候减掉一个 bounce term， 然后这个 bounce term 的话就是这个 BKH， 你可以理解为就是这个当前的 state action 我们对它的这个不确定程度。一般来讲它是与这个根号 1 over n 相关的，这里这个 nk 是代表的是数据集当中这个 state action 出现的次数，也就是说如果这个 state action 出现次数越多，我们就认为我对这个 state action 越了解，然后反之的话就是越不了解，它的 uncertainty 就越大。然后所谓的 pessimism 就是我们会减掉这个 uncertainty， 也就意味着如果当前我对这个 state action 不确定，然后那么我会减掉一个很大的 term， 相当于做一个乘法项，这个 term 会拉低这个 q hat 的值，然后从而使得这个 state action 所对应的这个 value 的估计变得很悲观，那么我在 take argmax 的时候我们就可能不会倾向于选这样一个 action。 然后为什么我们选择 pessimism 为什么选择 PVI 这个算法呢？
是因为它有一个比较 interesting property。然后这个 property 就是，如果我们通过刚才这个 PVI 这个算法拿到这个 Pi PVI 这个 policy， 那么这个 policy 它相比于那个 optional policy 的这个 gap， 然后是直接与就是我们用的这个 dataset 当中 optimal trajectory 的数量是相关的。也就是说，如果这个数据当中这个 optimal trajectory 它的个数越多，那么这个 gap 就会越小。然后我们可以用这个只有两个 action 的这个 stochastic multi-arm bandit 来做一个 intuitive 的理解。然后这个 stochastic multi-arm bandit 大家可以理解为就只有一个 state， 并且 hers 的那个 h 等于一，就是说你只 sample 一步然后就结束了。然后这里边两个 action， 其中一个 action 是 optimal action， 另外一个是 suboptimal action， 然后它们俩之间会有一个 gap。 然后我们可以假想这样一个 case， 就是当我们的数据集当中 take 这个 optimal action 的这个次数然后足够多的时候，然后那么对于这个suboptimal action 无外乎是下面两种 case。 第一种 case 就是说这个 suboptimal action 也被 take 了足够多次，那么这时候正因为它被 take 了足够多次，那么我们对它的估计值其实是会 concentrate 到它的真值附近，那么因为它是次由的，那么我们就可以很轻松的去分辨它我们可以很轻松的分辨，相比于 optimal action 它的 value 会更低一点，这个时候我们会去 take 这个 optimal action。 然后另一方面，如果它在这个 dataset 当中出现次数比较少，那么这个时候它所就刚才所展示的那个 bounce term 然后它会比较大，因为我们会减一个 bounce term， 所以就会导致这个 suboptimal action 所对应的这个 value 会比较的低，那么同样的我们还是会去选这个 optimal action。 然后总结一下，就是说只要我们 optimal action 的这个在 dataset 当中出现次数特别多，我们不管这个 suboptimal action 怎么样，我们都会选 optimal action， 就如果用这个 PVI 这个 framework 的话。然后另一方面就是我们实际上对于这个 online 算法有一个那个 optimality 的这个 constraint， 就因为我们希望那个对于 online 这个 group 它同样的那个 regret 就也不要说是 arbitrary large，而说一个同样的一个 min-max optimal 的一个 level。 那么这件事情然后实际上是正好可以与这上面的这个 PVI 的这个 property 有一个非常非常巧妙的这个 coincidence。 具体来说就是因为我们这个 algorithm O 它的这个 regret 是 near optimal 的，也就意味着最终我们这个algorithm O 所生成的这个 policy 会逐渐 converge 到 optimal policy， 然后那么由它所生成的这个数据集，我们可以证明由它所这个采样生成的这个数据集当中会有越来越多的 optimal 的 trajectory 的积累。那么我们用这样子的一个数据集所学得的这个 PVI 也就会它所对应的 value 也就会离这个 V star 越来越近，再加上这个 gap dependent 三点当中因为我们知道这个 gap 是 strictly 的大于 zero 的，那么当这个它俩的 gap 小到一定长度之后，它就会那个直接变成零，因为我们有一个 gap， 它不可能就是 arbitrary 的小，它已经到达一个位置之后就变为零，所以这样我们就可以 achieve 这个 constant regret。 然后最后展示的是我们在一个Tableau MDP 的 toy example 当中跑的一个 simulation 实验，然后这里边我们选了一个比较小的 MDP， 就是 state action 还有 horizon 的个数大概只有个位数这个 level， 但是我们可以很明显的观察到，就是正如我们理论所 predict 的那个样子，就是我们的这个 algorithm E 它就是 蓝线所展示的这所展示的这个，就是在超过一定 iteration 之后，它的 regret 就不会再增加，然后就是对应我们理论所 predict 的那个 regret 是个常数。然后如果是采用普通的 online 算法的话，它这个 regret 是会被一个 log k 去绑得住的，所以一个 log k level 都是绑得住的，那么随着这个 k 的增加，那么它的这个 regret 就是会逐渐的趋于无穷。那么相比于我们这个 constant regret， 可以看到就是我们如果用 tiered RL framework 的话是可以就是相对 exploitation group
是能够取得一些优势的。好的，以上就是本次分享的全部内容了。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也可以去 check 我们的 paper 原文去了解更多的技术细节。然后如果有问题的话，也欢迎在下方的评论区留言。谢谢大家。